开学日，五仁国小7点开始，学生陆续来到校门口。第一天上学，却发现校门口有些不一样。原来新设的红绿灯号志正式启用。我们小朋友，我妻子放下来，他还没有绿灯，绿灯他就要也是要冲了、啊。哦，会比较安全呐、啊，哈、哦。没有错啊，但是就是没有小朋友的时候。我们也不能离开、嗯、学校警卫一早就站在路口指挥交通，虽然有号志灯管控，但驾驶人似乎还不太习惯。一般来讲，我们导护老师在执勤的时候，小朋友都会依照导护老师的规定，然后安全的平安的经过斑马线到达学校。那家长的部分的话，我们可能要持续的再宣导一下，因为刚开始的第一天跟第二天有些家长可能还不太适应。五仁国小校长杨志清老师一早就到校门口迎接学生之外，市议员吴华嘉也到现场了解号志灯运作情形。是上坡，事实上很多车辆它是必须会加速前进，所以都要透过人工 眼睛去看一下车辆比较减少的时候，来去主动的做管控。那事实上这样会造成比较多的安全上的疑虑。那现在有红绿灯之后，自然就会受到号志的管控，它就变成一个很自然的，会停下来的一个机制，维护了学生还有家长和同学的一个安全。在这个五仁国小跟五仁国中的这一带学区，在民国110年的时候，蔡适应立委服务处还在当执行秘书的时候呢，就已经来五仁国小前面办理过会刊。那主要呢，就是为了这个。社区发展越来越多，然后人口增加的部分，希望可以来增设这个红绿灯号志，以及我们的人行步道的重新的改善。那希望可以保障学童以及社区居民的安全。那终于呢，在这个我们持续的推动之下，终于在今年的暑假前就把这个红绿灯装设好，也启用了。新设的号志灯正式启用，让学童过马路更安全。不过校门口家长接送区经常被停放车辆占用，加上人行道太窄，又有路灯等障碍物，让学生走起来觉得卡卡的。现在我们在这个五仁国小的家长接送区，那现在暂时是以这个黄线画设家长接送区的部分，但是也可以看到就是接送的车辆蛮多的，然后目前可能前一晚停在这边还没移开，车子也蛮多，所以造成就是现在这边大量的车流，也大家都必须要互相闪避，那有蛮危险的交通状况。那我们也希望说，透过这个通学步道的改善，把家长接送区的实际使用需求一并考量规划进去之后呢，在整个计划执行之后，可以来改善这个问题。市议员吴华嘉承诺，下一个阶段将争取通学步道环境改善，让家长学童上学行走更安全、更有保障。记者黄少明、金融报道。用这个红绿灯，感觉我比较安全。